经常感冒咳嗽，喝蜂蜜金桔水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老安。有些朋友呢，一受凉就感冒发烧咳嗽，输好几天液都不好，症状轻呢也就罢了，严重的感觉呢都快要把自己的肺咳出来了。今天呢，我给大家推荐一个治疗感冒咳嗽的小偏方。方法虽然很简单，但是效果呢却是不可小觑的。它呢就是蜂蜜金桔水。蜂蜜金桔水呢以金桔为原材料，配合蜂蜜制作而成，不仅能够止咳化痰，还能美容护肤、保护血管，对呢久咳不愈、咽喉肿痛、食欲不振都有很好的疗效。在日常生活中呢，制作起来也方便快捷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一起来看看如何自制蜂蜜金桔水。首先材料：准备金桔1000克，冰糖适量，柠檬呢1个，蜂蜜1勺。方法：把金桔、柠檬去蒂洗干净，放入盐水当中呢浸泡20分钟左右，控干水分之后备用。然后呢，用小刀把金桔划一个十字花口。也可以呢切成2半，把籽儿取出来，然后把金桔捏烂一点，柠檬呢挤出汁儿备用。紧接着锅里倒入清水和冰糖，小火煮开，直至冰糖全部融化之后呢，倒入金桔，大火煮开，改用小火，直到金桔变成软烂的状态，加入柠檬汁儿，煮到粘稠即可出锅。最后晾凉了之后，加1勺蜂蜜。装进无水无油、经过消毒风干的玻璃罐当中，密封冷藏，直接吃或者冲水吃都可以。这个方子不仅味道酸甜可口，而且1年4季都可以用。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内容对您有帮助，建议您分享。想第一时间观看老安更新的养生内容，请点击订阅按钮，同时呢，请点一下右边的小铃铛。这就是您对老安最大的支持。科学养生，关注老安，明天同一时间我们再见。